11月26日9合1的大选，各候选人进入最后冲刺的阶段。根据 CNews 汇流新闻网11月11日上新的民调结果显示，台南市5位市长候选人当中，支持民进党籍黄伟哲有55%，国民党籍谢龙介19.4%，无党籍的许忠信1.4%，林义峰0.5%，吴炳辉0.1%。当时超过70%的市民看好黄伟哲会来当选连任，看好谢龙介当选9.2%。另外，针对现任市长黄伟哲伫个表现满意度方面，有65.7%的满意，18.6%无满意。这届的民调访问日期是今年的11月11日，有效的样本1068人，抽样的误差伫个正负3个百分点之内。访问的地区户籍设伫个台南市，而且年满20岁的一般民众。台南新闻综合报道。